且看稻收千重浪，又是一年丰收时。这两天，湖北安陆的1500再生稻开始收割了。在安陆市烟店镇白店村，村民们正在忙着收割水稻。老乡说，今年的收成还不错。今年我们使用了水稻智能新技术，全程机械化应用，亩产可以达到1600多斤，产量比传统种植高多了。 水稻直播技术就是将水稻种子精准播种于秧田，省去了育秧、起苗、移栽等程序，还能做到苗起、苗状。为了搭配水稻直播技术，当地还研发了智能精量播种施肥控制系统，一人一机一天就可以轻松播种150亩田。播种的时候是呢自动测速、漏播监控、料位监控等多种传感器新技术。 播种精度高达98%以上。在使用了智能农机水稻直播技术后，每户每亩可以增产粮食400斤，增收200到300元。